森林要藏金像的地方在我们的伐木场的三小木屋。我们那门框有看到一二三，在我们的二号小木屋里面。那我们二号小木屋进来，要走到底，左边这张床就是我们要安放金项链的地方。安放完三条，安全撤离即可。海关要藏金项链的地方在我们宿舍三层楼的三楼，厨房。用前梯上去。走到底左转，就会看到一个厨房。然后厨房里面的微波炉，就是我们要藏金项链的地方。藏完三条，安全撤离即可。立交桥要藏金项链的地方在破口上来的坦克房。好，我们坦克房进来，走到底，右边这里有一张小床，这里就是我要藏金项链的地方。安放完三条，安全撤离即可。